欢迎观看《说文解字》双语教育系列视频。寿字虽然不是最早出现的汉字，但由于其应用广泛，成为了历史长河中变化最多的汉字之一。在中国万寿图谱集注中，单寿字就有超过上万种不同的写法。此外，你知道吗？寿字最初的造字与田地有着密切的关系。在本期节目中，我们将一同探讨寿字的起源与演变，并揭开它背后的文化密码。最初，人们借用甲骨文中的畴字来代表寿字。畴原指田垄，在甲骨文中，畴是一个象形字，中间弯曲绵长的部分象征着田垄，两边的方块则代表耕作时翻起的土块。当时，人们根据自然地形耕作，平原上面一眼望去，耕过的田地土块均匀，田垄绵长。因此，畴字逐渐承载了长久与长生的意义，也就成了寿的象征。到了小篆正体字形中，在甲骨文基础上增添了田字旁，专门表示田地。今文中的寿字为上下结构，在甲骨文畴字的基础上，字形上部增添了手持拐杖的老者形象，以表示长寿，下部则是畴字最早的写法，用作寿字的声符。长寿是寿字的本意。今文中，一些寿字下方加了表示手的右，有的则加了口，甚至同时加上口和右。口可能代表酒杯，结合右则表示举杯祝老人长寿。这一字形延续至秦简和汉代帛书中。现代繁体字的寿字源自汉代隶书，汉代后又逐渐变为寸。唐代印刷术普及后，从口与右构成的寿字形成为标准，其他变体逐渐不再使用，只有源自汉隶的寿字得以保留。现代简化字的寿字在敦煌汉简中已有雏形，唐代敦煌遗书中的寿字与今天的简化字形相同。根据《说文解字》的解释，寿字的含义是酒也。《诗经·宾风·七月》记载，为此春酒，以戒梅寿。意思是，人们将收获的稻谷酿成梅酒，用来祭祀并祈求主人的长寿。之所以称为梅寿，是因为人长寿时，眉毛也会变得较长。寿字的本意是指活得长久，引申为生命的持续时间，例如寿命一词。万寿无疆用来形容帝王的统治长久，而寿终正寝则是对自然死亡的委婉说法。此外，寿字还指中年和老年人的生日，如寿辰、祝寿、作寿。作为挽词，寿也用来指代安葬死者时使用的物品，如寿衣。在祝寿时，我们常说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日月星辰、山川河流因其亘古不变的特性，成为了生命永恒的象征。那么，在传统中国文化中，还有哪些象征长寿的特殊事物呢？中国人常用四季常青的松树、柏树，以及寿命较长的龟鹤，来表达对长寿的祝福。松柏终年常青，能抵御严寒和风霜，生命力极强，树龄可达数千年。鹤被视为羽族之长，民间称其为一品鸟，仅次于凤凰。龟因其长寿，也被人们视为长寿的象征。松柏龟鹤的寓意较为直观。那么，为什么桃子在贺寿时占据如此重要的地位呢？据志怪小说集《神异经》记载，东方有树，高50丈，叶长8尺，名曰桃。其子径3尺2寸，小禾未禾，禾耕食之，令人益寿。可见，古人认为桃树是神树仙木，其果实具有延年益寿的功效。《拾遗记》也提到，庞唐山去扶桑5万里，日所不及。地寒则桃树纤维，其花青黑色，万岁一时。这庞唐山上的桃树万岁一时，食用后自然能延寿。太平御览引述典述说，桃者，五木之精也，故厌服邪气者也。桃之精生在鬼门，治百鬼，故今作桃梗着门，以厌邪气。这里正是承认了桃树是仙木，既然被称为仙，自然也蕴含着长寿的象征意义。而民间流传桃木辟邪的缘由也正在于此。传说在西王母的蟠桃园里，3000年一熟的仙桃，食用后能成仙得道，体健身轻；6000年一熟的仙桃，人吃了能升天，长生不老；9000年一熟的仙桃，
人吃了则能与天齐寿。据说东方朔曾3次偷吃仙桃，寿命至少超过18000岁。此外，每逢桃熟，西王母便在西天瑶池设蟠桃会，宴请各路神仙。这个传说也被《西游记》借鉴并融入创作中。正因为古人对桃树的信仰以及西王母神话传说的深远影响，桃子在民间自然成为了长寿的象征。每当亲友寿诞之日，各地百姓总喜欢送仙桃或面粉做成的寿桃给老人，祝愿他们健康、长寿、幸福。现在，你应该已经了解了汉字寿的起源与演变过程，也明白了桃子在传统中国文化中作为贺寿象征的由来。如果你喜欢以上内容，请记得帮我们点赞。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以观看更多的优质双语教育内容。